等一下给我这个汗都唱出来了，说明有可能言出法随，美梦成真了，好不好 ？OK， 那没发现现在天气是不是特别热？很热哈，很热呢。你晚上吹那个空调，吹了之后你会感冒，对不对？啊，你会感冒了就会咳嗽，咳嗽就来口令词。哎，这几天蓝老一直咳嗽，蓝老一直咳嗽，谁给我下的魔咒？屌你！我反手就是一口说上去给我一口往下灌，灌到进入血管，一个个整个燥火，热它。如果功效不够，那口凉茶，喝凉茶我都打包卡。来，过来学点岭南文化，不懂找个阿爸问一下。别以为我在打广告，香港要房反过来说能不能卖下活络药？我说还没准备好，这么快转型不太好。最近我需要枇杷膏，能不能发枇杷膏？电子啊，枇杷膏，他说可以要多少？我说要全部，把那个喉咙填住，透明胶填住，谁上火我就往他喉咙里面填住。枇杷膏，大不了谢谢我，专老不玩 PC， 我喜欢 PS。他们在练换气，我已经带上脚步，他们想斯巴鲁斯，但是我开斯巴鲁。这个市场是我看，但我请你们讲说，有事你可以找我律师聊，或者被我秀的爽感，或者来口念词按下或说上病毒就给黑。这几天蓝老一直咳嗽，蓝老一直咳嗽，谁给我下的魔咒？屌你！我反手就是一口电子爱，说上去你给我一口往下灌，灌到进入血管，一个个真的燥火，热它。这毛巾怎么臭的？哇，这个念慈庵给我这满身大汗都唱出来了啊，说明一定要这炎热的时候来一口念慈庵 ，OK？ 那我们这边。